第十七题，室温下有一密闭的透明瓶子，装了半满的水，放置一段时间后，水位没有明显变化。关于瓶内系统的叙述，下列何者正确？这是一瓶水，这个水只会有解离，让它从水解离成氢离子跟氢氧根，它并不会分解成氢气跟氧气，所以当然也看不到氢气跟氧气结合成水，所以选项 A 呢是错的。因为他题目说水位已经没有明显的变化，所以就表示他达到了平衡状态，也就是我们的蒸发跟凝结达到了平衡。达到平衡的意思就是蒸发的速率会等于凝结的速率，而同时呢，我们这个蒸发跟凝结都是持续的在进行当中，只是呢，因为速率一样，所以外观上看不出变化。所以选项猪说达到平衡，表示反应都停止是错的。选项 B 说因为蒸发的速率比较小，所以这个也是错的，它两个是一样快。所以第十七题问我们说下列叙述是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呢选的是 C， 水的蒸发速率等于水蒸气的凝结速率，两者持续进行且速率相等。